台北科技大学这土地无够用，所以即马相关单位是要对附近的麦仔酒工厂拨一寡土地来使用，结果煞引起地方真大的反弹。早起内政部都市计划委员会审查这项变更案的时阵，反对甲支持的民众拢来到位表达因的心声。作业，反对黑箱作业，反对私相授受，反对私相授受。拿着标语讲分割切一岛的台西外古迹，将建国美术场工会代表，当地里民反对甲原来建国美术场部分土地拨予台北科技大学使用，认为这项变更计划以起大楼为主，甲过去核定要打造美术文化园区博物馆的方向是颠倒饼，批评政治介入文化资产的保存。他们是缺孝弟，应该是缺德吧？是在利用政治人物来达到他们的一个需求，可不可恶啊？民间团体嘛批评，这并不是重大建设，是重大的争议案件。相继的警方国土树头前另外一边受民众有报条，强调北科大会收回文资的古迹。校方指出，过去恒定收3.3公顷做道路用地，即马校地无够用，案件若讲会当通过，一定会好好啊保存古迹。那我们有资源，可以有信心，可以把这块校地，这块建国啤酒园区活化，把古迹修复，这是我们的大学社会责任。案件会在内政部都市计划委员会来审查，要甲1.83公顷的工业区变更做回大学，阁有道路用地。国土署指出，在公开展览期间，表达反对有446人，比赞成255人较侪。高中到截稿进前，案件搁在审查当中。记者林明丹昌为台北报道。